今天的放心玩台北专题报道要带观众朋友来到位在公馆地区的自来水博物馆。外观典雅的自来水博物馆是许多新人们拍摄婚纱的热门景点，而园区里的水资源教育馆以及清水设施更是亲子游玩的好去处，透过镜头带你一块来看。位在公馆商圈的自来水博物馆，充满欧式风格的建筑外观，是许多新人拍摄婚纱的热门景点。这栋建筑是日据时期日本人为了要迎娶一旁新店溪的水源，因此聘请欧洲工程师带回当时欧洲盛行的新古典主义建筑风格，设计一座几筒式，也就是所谓的抽水机房。当初日本人刚统治台湾，哦，那为了这个他的一个，就是统治的这个威严，所以他设计政府单位都非常的这个注重哦。那所以他当初这个一个抽水机房，他还把它设计的非常的华丽，这样子。新古典主义建筑强调平面及立体皆左右对称。外观上柱头山墙都具有徽章雕饰的装饰，建筑正面呈弧形曲线等距排列，呈现出古典优雅的样貌。走进建筑里头，可以看见九组整齐排列的黑色抽水机组。九组抽水机中，五部是清水抽水机，四部是原水抽水机，其中最元老的就是这座1922年制造的清水五号。而仔细留意，还可以发现九组抽水机并不是在同一平面，而是设计成高低落差。低的地方呢，它的高差跟这个新店溪的水位是一样的。那新店溪这个地方挖一个隧道进来，然后直接从博物馆后方来抽这个水。那这个高的地方呢，那净水厂处理过的这个清水，它把它打到山上。那如果说放得太低的话，又要打到高的地方，又要这个浪费电力，所以它的高这个地方清水就是比较高的地方，这样子。参观馆内还可以发现建筑物采用高挑的设计，而且在接近天花板旁的墙壁还可以看到整排的长方形孔洞，在建筑底部的尽头则是有一条特殊的通道，这些都是为了将室外的空气引进室内，并且降低抽水机运转时所产生的高温热气而做的特殊设计。它花台设计哈，就是要把这个冷空气引进来，哦，那这个所以它在这个花台底下设的这个隧道，哦，让冷空气这个流进来，然后马达在运转的时候产生这个高温，哦，那在博物馆两侧开了很多的这个窗户，让这个热空气直接上升，然后排出去。参观完自来水博物馆。如果想要更进一步了解自来水的处理过程，就不能错过园区里的公馆净水厂。走进净水厂内，首先映入眼帘的是整片加盖的净水池。走进室内，还可以看到净水设施的监控室，以及大型看板与模型，让游客完整了解如何将取自新店溪的原水净化成清水的过程。园区里还有一座水资源教育馆，馆内有水资源电脑闯关游戏以及互动展示模组。同时还播放国内第一部水资源主题 3D 立体动画片《水悟空大冒险》，让珍惜水资源的观念可以从小扎根。
参观完水资源教育馆，在自来水园区里还有水乡庭园以及溪水体验教育园区，让游客们体验戏水的乐趣。因为在台北市很少有这种叫可以玩水的地方啊，然后想说离台北市比较近的地方，所以来这边玩还蛮安全的。每年暑假期间，自来水园区都会举办台北亲水节，在水乡庭园里，大型的戏水池和极溪的水深是孩童最爱的戏水乐园。在亲水体验教育园区里，则是有更多的戏水设施，像是飘飘河、滑水道以及室内游泳池和 SPA 设施，是都会里难得的亲水乐园。从参观博物馆的古迹，再到净水厂与水资源教育中心，认识了解水资源的珍贵，最后再到亲水体验园区享受戏水的乐趣，一趟寓教于乐的旅程，必定会带给游客们满满的收获。